各位同学，今天很辛苦啊，累不累？累啊，不累哦，对不对？大家等一下就要听一下哈，有个听牌嘛，对不对？哦，好，那我想这边呢，我很简单的哈，就把这个有关这个整体表现的部分哦，它里面我想各位都有拿到那个评分的要点，那里面有3项。那第一项的部分是查核专案的组织性。那其实查核专案的组织性里面，其实谈的就是说你整个逻辑架构，再从上到下，从查核主题、查核范围到你的这个风险分析以及控制活动，还有你的查核程序，到你的所谓的finding 查发现跟所谓的结论与建议。好，那这整个串联起来，它的 logic 逻辑。是不是能够很具体来呈现啊？因为其实我们这些评审都是来自4大的主管。那第一个他 review 他的 staff， 第一个会先从这个角度看。好，那我其实反过来看说，各位我们今天这个查核的我们的今天这个题目的主题是什么？题目主题是什么？王董王董要求我们的稽核主管，对不对？进行这个有关相关内控上面缺失的查核，对不对？这个所谓的出差费用申报的查核，对不对？要向谁报告？向董事会提出什么舞弊风险评估报告？这边16队同学，你们现在有没有很足够的信心，说我可以拿我的所谓报告的结论向我们董事会报告？可以的，请举手。要求有没有一致？好，所以这里面呢，其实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就是主轴啦。主轴问题就是说，你前面的主轴如果拉错，后面就一路会错。这个在前面几届的时候，不断的强调这件事情。刚刚那个我们的那个郭经理特别强调是说，过去几届我们也都有谈，可是那个传承的问题没有把它传承下来。也就是说，其实我们一开始在看各位同学的那个什么查核的主题。其实那个 definition 定义就是很重要，可是很多同学是忽略那个东西，所以一路下来，你是沿路就会发觉那个叫做 ticket 没办法跟它去连接那所以呢，刚刚特别提到就是说上下之间的那个连贯性，还有就是说各位同学可能比较搞清楚，就是说刚才所讲的这几个每个步骤里面那个定义，因为我发现很多同学对里面的定义不是抓得很清楚，所以会导致什么？就逻辑会互相什么没办法呼应。这刚刚在那个我们的庞主任也特别提到这个问题提到这个问题然后那个再来就是说有关那个查核报告的那个不好意思查核报告的那个呈现呈现专业清晰、美观跟易读易懂在这个地方来讲的话，我相信在这一次的那个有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呈现，就是说我们那个整个架构就很清楚了，比我们前面几届都清楚蛮多的我们也看到就是说很多加了很多自己的东西，我们其实没有反对说你去加，但是我们着重的重点是在你的内容要清晰。所谓清晰的意思是说，要让我们知道你在讲什么，这是很重要的，而不是去做了很多花边，做花边不会有分的。曾经好像在会前有一对写信来给我们的助理说，来问说他们想要拿他们的 template 要上上来。那这个我有回信，我跟他讲的是说可以，可是呢，基本上第一个我们的教室可能不允许你是直接下载，第二个来讲的话，你这样加不会有分数的。所以这边里面要提醒各位同学是说，其实我们并不要你的花边，我们要的是什么？清晰的说明要清晰的说明。里面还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就是说，刚才有特别提到那个这次有蛮大的一个加强，就是 script。各位很多在后面多加了一个 script， 加这个 script， 或者说时运稽核的这个 present， 到底是对你的整个 present 的加分还是减分？到底它对这个东西对你整个 present 的真的目的是什么？我们看到有几队把这个东西拿出来的时候呢，其实我们裁判都觉得说，你不是讲完了，觉得说等一下，就说 Monday 我要去点一个东西出来给你们看一下，我做了一个 automation， 但是你的 automation 跟你上面那个 present 的东西怎么呼应？那里面当然有1-2队，它就串联的很好，很好的原因是在什么？
在中间的过程里面，特别强调就是说，我在这个步骤里面，如果加上了一个 automation 的动作，可以辅助我在管理上面的一个监控的效度加强。所以你必须要讲到这样的一个连结性。那如果你讲不出来，你只是做一个什么叫做工具的功能的 present， 好像是说啊，我拿到一个 tool， 这 tool 的功能很强很强很强，你强调功能很强，问题是你这个功能跟我们今天要 present 的主题何关？一点关系也没有。好，那这个部分其实要很小心。那在我们这里面在 present 的时候呢，我们其实今天的重点并不是在你的 automation 那块。但是如果说你在中间，如果用到 automation 的目的是，因为我有一个演算非常的复杂，必须要透过 automation 能够加速我的查核的效率的话 ，perfect， 这已经加分。好，所以你要如何来运用这一块东西，其实是要看视线的位置，好，视线位置，好，然后再来就是那个最后一项，有关那个presentation 的 skill。presentation skill 里面呢，我们有特别每次都有太强调可以参酌这个中华民国国际演讲协会的所谓的演讲技术手册，里面呢有基础跟进阶，有去看的请举手。没有嘛，对不对我相信各位都没有去看这个东西因为如果有去看的时候呢，你的表现可以看得出来有改善如果没有看的时候，你可能真的就差很远。我可以这么直接讲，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后面就有一个中华民国演讲协会前任总会长就在后面肖主任肖老师那这块东西，我不知道各位有没有上网络 YouTube 去看过，有关那个 Toastmaster 的那个present，里面有非常多的那个演讲者，演讲的技巧是非常的成熟。那这边呢，老实说，我也有看到今天有几对的那个演讲者是非常的成熟，那一看就知道他练得非常的透彻。有练，没有练的话呢，刚刚有特别讲到 ，baby 创，讲话会 R1，那个我们在 Toastmaster 里面讲到，那叫我们会有一个叫罚钱的东西，叫 R counter， 意思就是说赘字，你不断会老半天，那我们就罚你钱，1次2块钱，就是这样子，矫正你的这个坏习惯。好，所以这里面呢，其实你会发觉到就是说，为什么要请各位同学看这手册？其实是你要做一个学习，怎么做一个充分的沟通。然后呢，即使今天这个叫做 auditing 查账会计的工作，可是会计工作最终就是要跟谁报告？董事会。你要站在前面跟董事报告。好，所以这里面其实是一个练习，是一个练习。那希望各位下次能够再加强。我知道北商这边正在谈的是什么？就是导入这个 Toastmaster 进来没有这个等下次我们再看看。OK， 那这个我们今天非常这个高兴各位同学呢，这个又再一次的成长那我们希望呢每年呢个人精进。我相信我们业界这边有好多业界的这个朋友呢，都一直好像连续3年4年都在这边，其实就看各位的表现那今天到这边，谢谢。